我们都知道健康宝贵啊，可能有的人就是不知道珍惜啊。你这是在说我呢吗？点你一下。沈阳呢，刚刚允许堂食啊，昨天呢我就胡吃海喝，什么啤酒、烤串、小龙虾、鸡架、腰子、大冷面。你看，我炫说的对香了着吧？知道你馋坏了，不过呢，我劝你还是得悠着点吧。这不扎堆儿，管住嘴。湖北有一位和你年龄差不多这小伙儿啊，下馆子一顿小龙虾配啤酒，结果悲剧了。哎，就在他吃得起劲儿的时候啊，这腰间突然剧痛，真应了那句话呀，疼的是直不起来腰来。哎，这吃多了不应该肚子疼吗？怎么还腰疼上了呢？这得赶紧去医院看一看。不查不知道，一查吓一跳。医生告诉他呀，他的尿液当中呢有大量的尿酸盐结晶，这些形状呢如细针的结晶，在肾脏中的大量沉积，生成了尿酸盐的结石，就是这些针正在不断的损伤他的肾脏。哎呦，我看着都疼啊，这一句话。就是尿里藏针了，伤了肾，疼了腰，罪魁祸首呢却是嘴。这位微胖的男子平时就爱喝一口，把酒当水喝，而且还特别喜欢吃海鲜，尿酸高，总痛风，反复发作也没能让他忌口。医生说呢，现在已经造成肾脏严重受损，尿酸盐结石和的这样的一个形成呢，和饮水不足有很大的关系。尿酸盐结晶呢，沉积在关节，还有关节的软骨、耳廓软骨，也时常沉积在肾脏。尿酸盐结晶呢，不仅会导致肾脏出现结石啊，还会堵塞肾小管，发生肾衰竭，最终呢会导致尿毒症。这一番话可把他吓出冷汗了。配合治疗，按时吃药，定期复查，一句话再也不敢了。这是尿里藏针呀，听着也太吓人了。以后吃东西啊，我也得收敛点了。